第十八届花样年华全国青少年戏剧节从7月开始，今年汇聚了来自屏东、彰化、宜兰、大台北地区等优秀的高中职团队，带来18场青少年原创舞台剧的表演。团长表示，今年以爱为主题，要让学生用他们的角度以及想法来表现出爱的定义。 第十八届花样年华全国青少年戏剧节从7月开始，经过了半个多月，由全国10多所高中职戏剧社今年汇聚了来自屏东、彰化、宜兰、大台北地区等优秀的高中职团队，带来18场青少年原创舞台剧表演。而团长表示，今年以爱为主题，让所有参加演出的学生用他们的角度以及想法来表现出爱的定义。那每一年我们都有不同的 创作主题，让来参加的高中职的青少年他们组队自己来创作啊，然后去执行所有的剧场工作。那包含就是技术，然后行政，还有表导演这边都是由我们剧团会前面先已经培训了6个月，然后呢，进剧场的时候都是由同学自己亲手来完成。秦艺萌表示，过去几年秦艺萌带领青少年讨论觉醒、自由、勇气等主题作为当年的表演轴心。 而今年刚好满花样18年，也是花样年华成年的日子，因此以爱为主题，也看到许多高中生演出亲子的爱、男女之间的爱，甚至是宠物的爱，表现得相当有张力。那我们今年的创作主题是爱，因为我们觉得，今年花样是18年，所以花样的成年嘛，可是爱是一辈子的课题。我们希望青少年可以去思考爱对他们来说是什么。今年其实对爱的诠释有还蛮多面向的，像中正高中他们就是在讲性爱这件事，可是他们要讲的事情是，其实我是希望有人可以好好爱我，所以我但是没有人可以爱我，我就去交友软体找这件事情。那也有很多同学也可能家庭的啦，或是情侣之间的都有。然后我觉得蛮特别的是，今年有2出戏是在演宠物的事情。 花样年华过去让不少高中戏剧社表现超越他们原本所学的事物，而在这过程中学习如何团队合作、突破自我，才是花样造就的戏剧细胞。而今年花样主题相当广泛，也让学生表现出各种不同方式所诠释的爱，更看到高中生对于戏剧的热忱。记者许端英带学采访报道。